9月狮子座是这样的啊，今年前些时候呢，狮子已经在自己的事业或者是某个身份还有外形上有转型转变发生。比如说你创业了，换工作了，你的身份变了，那别人对于狮子座的这个看法呢也发生了变化。你们的工作生活的环境、接触的一些圈子、朋友可能也会有一些调整迁徙，或者说这个变就是别人在要求你们变，或者说身边人变了，你们也跟着变。那这个变化一路发展至今，它到底是好是坏呢？这个结论9月就能够下了。如果不好的话，现在可能已经发生了一些情况，让狮子座感觉有点糟。如果是好的，那么狮子也会有所感觉。那这个结论下了之后，狮子座9月就要决定说是要继续这个模式，把它打磨得更好、更熟练，还是要重新给自己塑造一个新的形象、新的身份，要有一些新的创造。所以呢，你也可以理解为狮子座如果对今年上半年有所遗憾，那么9月起你就有再次改变、修正的机会，在事业方面、自己的某个身份方面、外表方面，对自己做一个很大的改造。也可能你会背着迫经历一个比较大的改造，就这几个月的时间，比如说离职换工作，体型身材变得更好等等。但是呢，工作我是建议狮子座啊，如果是离职的话，先找好下家再离职，毕竟火星是在休整的宫位，还是不建议冒险的。那工作整体来看呢，狮子座是把仕途搬砖、刻苦摸鱼、认真学知三者在9月份融合在了一起。9月的前10天呢，稍显得有些兵荒马乱啊，可能狮子要去处理一些突发的情况和行程，或者说你很劳累啊，莫名的感觉烦躁，晚上可以点一个助眠的香薰啊，比如说薰衣草味的，还有洋甘菊味的。其实呢，此时的吉星、金星是在狮子座模型盘的沟通、交流、学知的宫位，所以呢，狮子座也可以去跟人聊一聊，比如说同学、朋友啊，或者是通过上课读书啊，其实都能够很好的去开拓自己的思路，让自己往一些正向去走，不容易那么有情绪化了。那中旬的10天能量挺好的，到点上下班，或者说能够给自己找一些小乐子，有一种平凡的小幸福。这个时候呢，是在慢慢找回某种秩序感、安稳的一种力量。此时也会抓些东西啊，抓得非常非常牢，不想要放手的感觉。这个时候呢，要注意一下自己的消费。那下旬末尾的1个礼拜到10日的这个左右时间，狮子的心思呢，又有些慢慢的跑到别的跑到外面的一些人事物上面去了，会兴起一些新的念头啦，接触新的事物啊。以生活和社交来讲，还是蛮有滋有味、有新意的。有这种搬家啦、回家啦、迁徙啦、外出啊、学车、学什么的一个运，也有很好的一个社交运。那么对于工作来说呢，此时语言文字的沟通表达是核心关键。可能呢，你要发表讲话，或者是做培训，或者是写重要的东西，也可能有很多事情要跟别人沟通。这也使得你到了晚上回到家的时候就会变沉默，因为白天大脑或者是嘴巴都已经干涸了，回家只是想好好的休息。那财务和感情来说呢，狮子要避免一种补偿的心理，此时比较容易怀旧啊、念旧啊，比如会想起之前的一些感情和人，之前想要的一些东西啊，此时可能会想要得到它。所以呢，有一些开支在这个时候花的是在满足自己的一些精神的慰藉，也要小心感情当中因此被不善的人去牵引啊，还是要务实的、客观的评估一下这个感情到底行不行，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必要去拥有啊？稍微拉开一点距离，会对自己的一个感情会更好。那单身的狮子呢，会有可聊天的对象出现，但是如果不是那种可以公开让你的朋友、父母、家人知道的关系，狮子座，如果你的判断是这样的话，那么就建议更谨慎的去考量这个关系。美容减重呢，9月略显辛苦啊，可能有点管不住嘴，或者说这个时候外界的引诱很多。那么本月建议以保持原本的基数为目标，没有必要给自己制造身材的焦虑。那就所有的狮子们，新的一个月泰然处之，安之若素，蛰伏蜕变。我是爱达范老师，用星座和心理学一起更好的指导自身生活，爱自己哦。